好来，这只阿皮斯的十二代，好，这湾仔已经有改这个雷利的单出，好，这超跑尾头，好，这进前换的咯。好，今仔咱就是从这个尾杠吼改做四出的，好，就是为只右杠吼配一个阀门，好，做单筒双出，啊，单筒四出，好，啊，加配一个这个这边控制声音的阀门，好，这就是用。原底高频都去修改。